足三阳是12经络里面最长的经络，足三阳就是3条，一条就是胃经，再来一条就是胆经，另外还有一条是膀胱经。好，我们下礼拜会讲到膀胱经。这几周呢，我会帮大家整理膀胱经、胆经。前几周讲到胃经，我都在讲足三阳，因为呢它是属于阳经，阳经带动能量给五脏，阳经带动能量给阴经，所以呢阳经呢这学期我们多来了解哈，就可以呢让我们的六腑健康，我们的五脏就有能量。好，我们的能量来自于六腑的帮忙哈。那我们今天讲胆经，你有没有看到胆经头部密密麻麻的穴位？哈，密密麻麻，规个头部对吧？水过来，水过去都在侧面，整个两边的侧头，那就是胆经。还有走过哪里？因为阳经走头面、五官、躯干和四肢，它走哪里？走脚，走脚才长啊，行脚才会较长啊，哈，走脚。而且呢，足三阳一定是头走到足。对头行到脚，哈，胆经，头到足，好，所以它最长的、最绕的、最复杂的就在头部。所以如果经常有头痛啊、侧头痛啊、偏头痛，都跟胆经有关。还有什么呢？腰闪到、腰酸背痛，哈，颈部落枕都跟胆经有关。只要是落枕、腰酸、腰闪到，哈，冰卡都找胆经就对了。找胆经，第一个就想到要找胆经就对了。哈，人不柔软，感觉就遮定定遐定定。哈，如果觉得背部安尼弯袂落，找膀胱经以外，还是要找胆经。哈，安尼感觉拢足硬呢，谁来谁拢足硬呢，还是要找胆经。因为胆经叫做松软筋骨的筋，松软筋骨靠胆经。好，那除了我们今天讲胆经呢，我跟大家。我等一下问一下，我们今天在座有没有人家人咳嗽，然后你也觉得不舒服，有咳嗽的经验？我想今天群组有很多同学在问这个咳嗽，咳到不行，咳到安尼，哈，加油啊都失效，哈，好像群组有1、2位问嘛，哈，那其实私赖给我的哈，有人不好意思在群组问，私赖给我的哈不止2位。私赖给我的超过7位，问我说：“老师，我咳到不行哦，不能去上课哦，我是被谁传染了，被我阿孙的传染，被我谁传染哈，然后眼睛也吃药了哈，还咳到不行。所以我今天特别呢，我觉得也要接着要连续假日哈，今天特别我等一下帮大家整理经穴，你注意你记得12个经穴，哈怎么用？咳嗽就不用吃药，咳嗽无药啊啦。”咳嗽无药啊啦，食药啊吼，食药啊会失效啦，吼，暂时袂袂了。你若阁无保养好，比如讲啦哈，你咳嗽你吃药了，你觉得有啦，吃了就想睡觉，有啦，吃了有些喉咙绒毛有比较松啦，不会那么咳厉害啦，啊，它是真的药，它不是，它只是把你暂时压下去。但是如果你是一个不会保养的人哦，你个牙棍阁无没有用围脖，无用保暖，阁骑新车，知影无？咳嗽的人是袂使骑车的哦。我讲不是我特别严格哦。咳嗽你若要紧就好吼，手袂使抹冷水。早上起来要洗手吼，一定要烧水，你才会紧好，一天就好啊。吼，袂使抹着冷水，爱足严格的哦。因为咳嗽你若无足严格，你会拖，因为它属于敏感性，气管敏感性的，上惊你手冷。上惊你脚冷，所以伊有咳嗽，袂爱穿足暖的，很保暖的，袂啊。手袂使抹着冷水，足严格的哦。你现要洗手吼，你就是爱洗烧水，足严格的吼。过来，这个脖子一定要保护好，不管你食什么药啊，仙丹嘛同款，你这里没保护好，你仙丹都没有用，仙丹嘛无效。所以有的人咳嗽，懂的人哦，一天就好啊。感觉怪怪，一天就会好啊。有一点觉得喉咙有点怪怪的，马上珍珠粉1口，不要让它压起来。已经有咳了，病毒进来了，黑中草有滴滴。半夜在睡觉觉得哇咳，
不要再躺着咳了，赶快黑种草，赶快起来滴，起来滴，30分钟内绝对好。不要让那个病毒延续进入你的气管里，它会大发雷霆哦，那个病毒会大发雷霆，那要收拾很难啊。好，那如果已经老师，我现在这样知道也来不及啦。我们家人谁都咳了，已经咳了好几天啦，而且没办法睡，咳到很厉害，白天也咳，晚上也咳。好，那这种情况就是经血，然后经血调好之后，马上好了，对不对？经血跟烧伤调好，马上好了，对不对？可是老师怎么只好2天，只好1天而已？你仔细把它问下去哈，他骑机车，这个好嗅听有无？就是很，听有无？听无野手，吼，有人听无？就是没有，这个要很密，没有密闭，对，要非常的密闭，就是那个围脖、围巾，哈，甚至这个冷风袂使对这个齿孔入去，所以袂使骑车。啊，老师困难啦，阮着步练也袂当行，步练听有无？我都无法度步练，就是爱骑车啊。我的交通工具只有骑车啊，那你要用围脖，很厚的围脖，全部这里密闭起来，齿孔，目睭可以看而已，齿孔这里剩下2孔可以，剩下2孔，这样的咳嗽才会迅速断根。你看为什么咳嗽的人都要拖很久？为什么？我说皮啦，皮啥物？你唔捌啊，所以就皮啊。反正我有在食药啊，我都有在吃药，效果比较好啊，累的睡觉啊，起来3天5天哦。然后为什么3天5天感觉好了，对不对？可是为什么一直拖？都是还是尾端会有咳一下，尾端咳一下，尾端又咳一下，袂长筋呐。迄什么原因？迄就是我拄仔讲的呢。面对咳嗽就严格嘞，就严格嘞，哈，不要让这个过敏的习惯性延留下来，因为那绝对会影响你的气管，绝对会影响。那影响气管就影响肺部，哈，唔捌唔知惊，所以呢，捌你得谨慎啦，谨慎啦，懂你才会谨慎，谨慎你就不容易拖延，哈，你就会速度赶快让它好，哈。所以等一下教大家经穴哈，我们休息时间来教大家。现在来看一下